就是说我们翻开说，哎，这是一张黑条3，实际上给他看的是2张，啊，这是一张黑条3，好，把了黑条3翻过来，好，放到这里，实际上我们放的是广告牌，因为黑条3它是第2张嘛，对不对？把黑条3放到这里，他们会以为是黑条3，然后再用双翻1、2，然后用小拇指进来挡住，也就好翻开，这是一张广告牌 ，OK， 好，实际上你拿出来是黑条3。这个时候你说我们把广告牌放到这里，打个显示它就变成黑的。